最近呢，有很多人有这样一种感受，咳嗽呢特别顽固，特别难好。那么这种咳嗽啊，不限于我们说的这种感冒支原体包括这个新冠、流感等等引发的咳嗽呢，都是特别的难好，拖的时间特别长，甚至有些人拖到1-2个月，这么久。为什么这一次的咳嗽这么难好呢？我们从中医的角度跟大家解释一下，我们该怎么去调理。实际上我们从中医上来说，这种咳嗽那么顽固就是跟我们说的这个痰呢是关系最大的。就是我们体内它实际上是有伏痰的。这个伏痰是怎么形成呢？就是我们以前感染了新冠或者是其他这种呼吸道疾病的时候呢，这个痰实际上它没有清除干净在我们体内它就潜伏下来了。那么我们在遇到新的这种刺激诱发的时候，这种新病再加上伏痰的影响，新旧合到一块儿所引发的这种呼吸道的这种症状呢，它会持续的就是有腹泻，那么持续呢就会比较久。所以说针对这种咳嗽的话，我们调理的时候一定要重视这种痰的调理。但是呢，这个痰呢，它实际上还分很多种，我们只有把它细化才能把它呢给它调整好。那么临床上常见的一种呢，就是我们说的这种叫湿痰。湿痰的话，实际上就是我们理解的这种湿气重那么这种痰的话，它吐出来呢，痰一般来说量比较多，但是呢，质地呢，它是比较清晰的，它容易咳出来而且颜色呢，往往是白色的。那么看病人的这个舌象呢，也是白苔为主，它热象呢不明显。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着重于就是给它除湿化痰就行了。那么我们可以参考的，你像这个二陈丸这些方剂都可以，里面这个半夏茯苓橘红，它可以起到一个化痰的作用。那么还有一种痰呢，就是热痰，就是这个痰呢它已经有这种化热症的表现了我们说的这种痰热或者是肺热比较重。那么这种痰呢，有一个典型的特点，就是它这个痰的颜色呢，往往呢是黄色的有一些热症的表现，比如说呼气的时候是热气鼻子出气呢也是热气，而且苔呢往往是黄腻的苔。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不能只化痰了，还要清热。那么清热的话，像这个时候呢，大家就可以参考，比如说像小陷胸汤这个黄连瓜蒌这个半夏来进行这个调理那么也是可以的。那么还有一种痰呢是什么呢？我们叫燥痰。燥痰呢，它的典型的临床表现呢，就是这个痰呢，它吐的并不多痰量是很少的，但是呢，它始终感觉呢有一小块痰扒在自己的喉咙上，咳出来呢可能只有一小点点，但是呢每次量不多，但是就是感觉有异物在那个地方。那么咳得严重的时候呢，还有可能出现这个痰中带血的一个情况。那么这种燥痰是怎么形成呢？就是我们体内的这种津液太亏虚了虚火重，这种燥邪呢炼液为痰它炼成了这个痰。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去调理的话，实际上来说就是要用这个润肺的方法呢来去化这个痰。那么这个时候呢，大家可以参考像这个百合固金汤这个贝母瓜蒌散等等这些润肺肺润了这个痰它慢慢的就化开了，不像那么凝结在一块了，这个痰呢它就能消掉了。那么还有一种痰叫寒痰。根据那个我的观察来看呢，像最近这一波就是这种咳嗽的患者的话，前3种情况呢相对要多一点，这种寒痰呢相对少一点，但是呢也有。那么多见于什么情况呢？多见于老年人，还有就是体质比较虚弱的，本身老年人他有支气管炎有哮喘等等疾病体质很虚，气血不足。那么这一类情况的话，他有这个寒痰的概率呢就要大一点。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患者呢他的痰呢也是白色的，那么有典型的这种怕冷的情况畏寒肢冷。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给他去这个温阳来化他的痰。那大家可以参考的，比如说像这个三子养筋汤或者是灵甘五味降心汤这些呢都是可以使用的。这个咳嗽就现在这一群咳嗽，我们只有把痰这个问题给它解决掉之后实际上很多人他这个咳嗽他才能够缓解。如果这个痰解决不了，很多人他还是有些人他咳嗽呢并不严重，但是他始终就感觉好不了。这个呢就是我们说痰在作祟。那么实际上除了刚才我们说的这个中药方剂以外，那么临床上化痰呢还有很多中成药，你像这个小青龙合剂这个橘红颗粒包括二陈丸包括这个像什么鲜竹粒大家根据刚才我们讲的情况自己分辨一下是哪种痰，大家呢也可以使用。同时呢，我们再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中医穴位上
啊，实际上也有一些化痰的，帮助我们化痰的一些穴位。你像这个丰隆定喘、膏肓，还有这个肺腧，那么可以帮我们理肺气啊，化痰它是有帮助的。那么我们也可以通过点揉这些穴位啊，帮助我们理一下肺气，哎，化一下痰。